我想把它送给你。已是诀别，凝望着你背影不忘却，不会前进那一刻才能逃出因果，又一次擦肩过，隔着千年做场梦，梦醒来看不破，总会遇上那一刻再将你手紧握，一滴泪却滑落，终究是此若是错。所会缘尽那一刻，任踏入这漩涡。沈先生，你可想清楚了？鱼在水中游，是为也是头。会离别那一刻，白发青丝交错，只一念不可说，还在世俗里沉默。应向何处？如果不是他，我也不会遇见你。